Hello，大家好，我是美食渣男。这边呢，给大家也做一个，就是之前说了很久的那个 TKS 的 Kickstation 的一个视频教程吧。其实也没有，也原本我想说，就是因为最近 TKS 在 Spring 方面还是蛮厉害的，然后我想做一个那个 Live Cop，但是那时候我的 Proxy 我忘记弄了，然后以至于如果我只用在那个服务器上面的话是没办法弄的，然后我的 local 也被 Spring 直接封了一个季度，所以的话，可能我看看下次大概什么时候有什么东西发售的话，我可以试一下 TKS 来跑一个那个，就是Live Cup。不用问我，不要问我的那个声音为什么那么低啊，因为我感觉我之前说话的声音有点太，怎么说，做作，所以的话我打算隐藏一下自己。其实也是因为我刚吃完一顿很丰盛的食物，然后然后我很不想说话。现在我们打开了这个 TKS。哦对，然后我想说的是，就是如果有哪位朋友就是觉得自己在做视频方面有一些心得啊什么的，然后可以来找我，因为我做视频这方面，我觉得我做的视频实在太枯燥了，而且我用的那些软件什么的都是很垃圾的软件，甚至我用的是 YouTube 的那个自带的那个东西，所以的话，如果哪位有能力的，可以联系一下我，就是我们一起出视频啊什么什么的。然后这期的 Kickstation Video Guide，然后要首先感谢 Happify 曾经的倚天 Notify 的 Admin Eddie 同学，因为这个 TKS 是他的，然后他催我也催了蛮久了，然后我一直以各种很混蛋的理由，然后去说就是推辞啊什么的。然后今天实在忍不下去，我自己都看不下去了，然后就做了这个。然后还有感谢我们那个 Happify 里面的一个工作人员叫杜音 B1B1B，我应该没说少吧？那先叫他杜音 B 吧，因为他在 TKS 方面研究还是蛮透彻的，所以的话我还是借鉴了不少他的那个经验和知识。然后我们打开 TKS，它有两个 window，两个窗口。这个已经过期了，你们想要的话这边拿。这个是什么呢？这个是 Captcha 的那个 server window，然后你可以加，这儿就加 add server，然后它就有第二个。第二个，你每个就是你可以，如果你怕你的那个 server，就是你的服务器被 ban 了的话，你就要放 proxy。然后 proxy 呢，就是你要放跟你养 Gmail 用的 proxy 一样。然后有很多朋友说，哎，为什么我的 proxy 没有用啊，或者是我养的 Gmail 没有用啊？对，因为最近就是 Shopify 不是搞各种盾啊或者什么东西嘛，谷歌也在搞事情，然后最近抢东西还是蛮难的，蛮困难的。所以就是我有一个小建议，就是你每天看看最近有什么要发售，然后比如说以那个卡耶那个 Easy Supply 的那个官网要发售，然后它为什么卡耶那个 Easy Supply 的官网要发售了，然后你就上去，你上去偶尔每天你又无聊你就做一下那个 bypass，对吧？然后做了你就算用不到也有好处，真的，因为怎么说呢？因为呃在哪儿啊？开的是哪个？就是你毕竟如果它像之前那个荧光绿，它不是突击发售了吗？在那个 Easy Supply 上面，那突击发售的话肯定是
没办法及时去做那个 bypass，所以的话，我觉得我推荐就是大家这几天如果有什么发售了，你去做那么一两个也用不了多少时间嘛。你就算你如果想就是做好齐的准备的话，一两个也能用蛮久的。那一天做一两次、两三次也行，看你。就是最近抢东西真是越来越困难了。如果你们有什么渠道能够直接就是店里面拿货或者啥啥的，我觉得这些比现在网上抢容易多了。而且现在学机器人的人越来越多了，然后你想那么多人一起弄，你得有多牛逼，你才能在那么少货量的一个网站上才抢得到。你想 Undefeated 这个网站，才一次发售才发多少？我的天，那是好像我忘记是什么鞋了，好像是 Ultra Boost 吧，还是啥？官网才发1400双，好像1400双，你得跟多少个人争，是吧？所以的话，还是得就是怎么说，现金为王或者现货为王。回归正题啊，我们这个到 server，然后你可以加 proxy 在这儿，然后 add server 就是多一个窗口，这样的话你跳 captcha 的时候，跳验证码的时候，它会自己那个 reload 就是刷新嘛，然后 clear cookie 就是比如说你这儿原本是有一个登录的账号的，然后可能被 flag 或者怎么样，你就把那个 cookies 给 clear 掉。clear 之后，你就可以就好好的那个，然后这里登录你这个，登录你的那个叫啥Gmail，或者是登录你的之前养的那个养 Gmail 的那个首先你要在这 proxy， 如果你的 Gmail 是在那个就是软件上面养的，无论是什么那个 EV Captcha 啊，还是 AYCD 啊，还是什么七七八八的其他东西，首先你就把那个 proxy 给放进来，不然的话你那个登录的时候会出现就是异地登录，然后要验证啊什么七七八八的，这样的话就会大大的影响你的那个 one click 的出现的那个几率。然后 Google Login 之后，它会就是让你登邮箱啊什么什么的，或者是你可以直接看 YouTube。我先登一下我的吧。然后你看它这就可以直接那个啥，然后这你是没办法选的，然后一般都会去，然后我一般都会点 YouTube，我一般是之前我在我的那个什么也说过了，然后一般是提前1到2个小时开始看视频啊什么的，然后你可以选一个比如说 3-hour video， 或者是这个 video 其实我觉得影响不大，它只是检测你的那个人为操作，你是不是在人为操作而已。然后人为操作什么呢？比如说你看这个网站，看这个广告，一般人肯定都会跳过广告嘛。其实我个人认为他注重的是一个点击率，就是你是否有在操作，而不是单单的就开这个网站在这儿，仅此而已。然后这个分辨率真的没有关系，然后你可以点赞，也可以踩一下，或者是去发个言什么什么的，这个没关系。然后这个 Captcha Solver 我们就讲到这儿，这个大家其实应该都知道，我之前的那个什么也讲过蛮多了。然后到这儿就是整个的那个 dashboard 一样的东西，然后它做的有点像那个像什么像那个 PlayStation 一样的那个这些按钮啊什么的还蛮好玩的。然后我一一讲解吧，这个 Start All、Stop All，然后 Remove All 这些大家都知道，就是开启然后关闭，然后去除所有的那个什么，然后 Browsers。Mass Link Change 就是比如说你在 Discord 里面看到一个产品页，然后比如说我们叫什么？我先建一些那个任务吧。
任务啊，先说建任务吧。好了 ，size groups 就是你可以设置一个，比如说你自己可以穿8码，然后8.5码，然后9码的鞋，或者是你朋友一起，然后你随便设置一个名字，然后 save，这是你创建任务的时候，你可以直接选择，就是你需要什么什么 size，然后 size breakdown，它这里有那个选1、2、3，然后这些你就可以直接能够选择那个尺码。然后add Shopify Store 就是其实跟那个 custom link 一样，就是你自己有些网站它可能没有收集，然后你要自己加上去，或者是你可以尝试一下能不能跑，比如说Uniqlo 那个你可以自己加，因为我忘记它能不能那个，然后你这儿就 test 看它能不能用，如果能用的话，如果那个成功的话就没什么问题。你这个自己写名字，这个一般不怎么用得到，因为 TKS 它牛逼的一处就是它实际上很多网站都有，是吧？然后这里我的天，所以话我觉得不怎么用得到这个。然后 Shipping Manager 就是它其实是可以怎么说呢？设置好那个某个网站它专门跑的一个那个信息，然后帮你调好那个 shipping rate，然后这样的话就能够加速你的 checkout。然后 add manually 就是你可以去手动啊，然后以防就是这个网站检测你是否是机器人之类的。然后 website 这些大家可以加。那之前我有在那个 AMB 上面讲过那个Shopify 的，然后那我今天就讲讲food sites 吧，比如说 Foodlocker，然后 Captcha 是有 Captcha，它这些我觉得做的挺好，就是它有那个提示，然后一般会什么时候发售，然后会不会那个 restock，会不会补货，monitor policy，我现在没有加任何 policy，因为我这个TKS 刚装上去，然后没有任何东西。一般的话，你 Flocker 要么用 AIO，要么用那个 residential 的，就是static 或者是那个我可能发音不太对，或者是用那个叫啥 rotating 的也行。然后 SKU 一般每个产品都有那个 SKU 嘛。Checkout Process List 就是比如说你的那个 AIU 是在纽约的，然后我建议就是因为现在网站它是可以检测，就是你的 Checkout Process， 你的 Checkout 的那个 IP 地址，就是你买单的 IP 地址和你真正运送的 IP 地址会不会相差太远？那如果相差太远的话，他们会怀疑你是那个机器人的。所以的话，一般来说，如果你要放 checkout process，你最好就放同一个区域的，或者是相差不要太远。然后 size breakdown 我刚刚说了 profile 你就可以直接 all profiles 直接使用。然后 delay 一般的话，你可以依照你的自己的那个自己的那个 process 的质量 process 的数量，还有你的任务数量来算。然后比如说我随便弄一个，随便加一个，随便1、2、3、4、5、6、7、8。然后 price check 的话，它会给你就以防你抓到别的东西，比如说你想跑男码，或者你想跑女码，但就是名字都差不多。这建立在有一些Shopify 网站，他们的名字差不多的情况下，然后会用这个。一般 SKU 的话，它不会变，它只会有一个独特的那个 SKU 对应某一个那个啥，然后你就起个名字，比如说牛逼，然后 select text 就没必要理它，然后 save 就好了。save 了之后，它会自动创建这。
然后 mass edit，然后这个时候就变了。mass edit 的话，你是可以直接改，直接开了以后，它就可以换网站啊，换那个 type of task，就是你要用 SKU。一般比如说其他网站 Shopify 网站，他会说你要用你要用 variants 还是用 keywords 还是用 early link 还是 direct link，然后你可以换那个 proxy。比如说你测这些 proxy 刚刚测出来是坏的，那你就直接马上换。然后这些东西刚刚设置的东西其实都能换，然后这个你们一般都要用。然后 mass link change， 一般 mass link change 的话，你看这有任务的时候才能用。然后你一般可以就是因为你可以换 SKU 嘛，你万一他给的 SKU 一般都不会给错，然后万一你写的 SKU 写错，然后你又不想一个个改，然后你就把这 SKU 弄了，然后直接 save 了。比如说我现在1237412，然后我改成110，100，然后直接 save，它就直接那所有东西就会变成这样。我因为只开了一个那个task 嘛，所以的话它只会变一个，然后它基本就是差不多是这样的。browser 是什么呢？browser 就是比如说这样 create 之后，他会知道，他会看你的那个什么网站能不能用，然后你看我这个被 deny 了 ，SS deny 了，就是因为我这个服务器的那个 IP 被整个那个 Flock 给封了，因为之前跑任务跑的太夸张。然后 browser 的话就是能够看你就是你的任务进行到什么样了，然后你其实 browser 我没怎么用过这个东西，然后所以的话在可能读音 B 出的那个就是文字的那个指南的时候会详细说一下。这个我目前只是讲一下它比较方便去操作的地方，然后一般就这些。然后有一个 scheduler 就是比如说 scheduler 就是定一个时间，然后去开所有任务嘛，这个大家都知道。那一般的 bot 也会有，不用专门去说。然后说几个比较厉害的东西 ，monitor 是什么呢？它就是比如说它可以 choose certain websites，或者是你选一个 website，比如说我选一个 Kiss 吧，哇，它连 Human Made 都有。Kiss 在哪 ？Kiss，我选个 Kiss，然后选个 keyword Air Jordan，要加号。Air Jordan，我们加个啥？加个 one 吧。然后 size breakdown 你可以选刚刚我创的那个8一直到9.5那个东西。然后 task name 的话，你可以随便设，这个没关系。然后 price track 就是你看你想抓什么抓什么那个。一般这个就是抓你看能不能补货的一个产品。比如说我设158到162，然后 save。这个我一开的话，它是 monitoring task 是什么呢？就是你开了之后，它会就是去监控你整个那个啥，就是整个网站，它会不会出任何东西。然后一般比如说我抓到任何我想要的，然后我就会那个啥，但是它也就是它会显示一个 list 在这个 monitor 的这个框里面，然后你也可以选就是不同的那个 website， 比如说我 kiss， 它选不了 kiss，哎呀，
先选个 undefeated 吧，那就先选个你看，好像抓出来东西了，但是有什么问题呢？就是这个应该是抓错了，我也不知道它为什么能抓成这样。我看一下，可能我设置的那个 keyword 有问题。然后，比如说，哎呦，它这拖的好难受。比如说 undefeated 放进去，然后还有啥网站 ？public school 吧，放进去。public school 应该没有。shop nice kicks 放进去，然后 save， 然后它就会同时监控这3个网站会不会有任何那个捕捉到这三个 keyword 的东西。然后但凡捕捉到这3个 keyword， 它就会，然后我清了干嘛呀？我神经病！让它先跑着吧。待会如果它有新的东西出来，然后我再讲。然后，那我设一个简单点的，加 Nike， 好，就这样。然后随便跑一个，随便跑个什么网站吧，就这个吧。然后 save。然后他要抓到东西的话，他会直接那个，因为我是没有加任何 proxy，所以的话应该可能会慢一点。然后等一下他抓到东西，我们再好好说。现在我们讲一下这个 Watchdog。Watchdog 是一个怎么说蛮厉害的一个东西。然后它是什么呢？就是你能创建一大堆东西，创建一大堆任务。创建一大堆任务之后呢，它因为你如果一大堆任务一起跑的话，首先你会费proxy 嘛。其次，现在Shopify 的话，它如果办那个 proxy，它整个 subnet 都会办完的。所以我们怎么预防这个东西呢？它 Watchdog 就是一个很厉害的一个东西，就是你可以比如说我有20个任务，然后Watchdog 只用第一个任务来跑，然后设高 delay， 然后第一个任务如果跑到了，它是怎么弄呢？就是第一个任务我20个任务我只用第一个任务来跑，然后我花费的只会是几个或者是1-2个 proxy 去跑。如果其中有些被ban的话，那会大大的减少我们用那个 proxy 的那个就是消费 proxy 的那个程度。然后他如果抓到了他想要抓的那个东西，好，这里出来，等一下我们再讲。他如果抓到了他想要抓的东西，他就会直接怎么说呢？就是直接唤醒其他的任务，就是像子代任务一样，这是一个母任务，然后它有剩下19个子任务。然后他如果母任务抓到了这个产品，他剩下的子任务全部同时一起开始跑那个软件，开始跑那个那个 keyword， 然后抓到之后，他们会瞬间就跟怎么说呢？就跟侦察兵一样嘛，侦察兵看到了以后发信息给其他的任务，然后其他任务确认信息之后，然后一起去跑。是一个蛮厉害的一个东西。然后我们讲完这个，虽然讲的比较简单，但是确实蛮精髓的，蛮厉害的一个功能。然后这个我们讲回那个 monitor task， 它抓到的东西，我可以这个 price check 可能现在没有用，或者怎么样。
我不知道，但无所谓。我们现在就是讲这个东西，我们讲了以后，我们可以开 browser 看看它这个产品是不是我们抓的东西，或者它抓错，一般不会抓错。然后 start task 我们就可以直接，它因为这个东西它所创建的任何设置好的东西，然后我们 start task 就可以直接去跑这个任务。所以的话，我们相比来说是创好那些任务，然后慢慢跑啊。然后我们这个是直接创一个 monitor，然后你看你想不想跑。如果想跑的话，就可以直接 start task，然后它就会加任务在里面，然后自动开始结账啊，什么七七八八加车啊之类的。然后还是蛮关键的。这边 dashboard 基本都讲完了，然后 task 我刚刚也讲过了。profile 你这个很简单，自己输，没什么payment detail，然后你就自己写，然后 visa 啊或者什么什么什么，这个很简单，没必要过。然后这个是 webhook，就是放在你 Discord 里面的东西。然后比如一般每个机器人它都会教你如何教 Discord 什么什么的然后你可以选择发到那个一个组的 Discord，或者是那个呃 Toast Notification，这个一般我都不会，这两个一般我都不会开。其实是因为我第二个我不知道啥意思，所以的话，你一般如果你成功了，它直接发到你这个 Discord 的 Webhook 里面就够了。然后 Language 它很厉害，它有中文、简体和繁体都有，是蛮厉害的。我觉得如果你们可能就是英文可能看的比较繁琐或者看的比较慢的话，因为我看的也挺慢的。我就可以换中文。但是有时候就是我为什么不换中文，就是我怕有些它没有翻译的像英文的那么容易理解。所以的话，这个一般英文会好一些，我个人是那么觉得。然后 import settings、export setting 呢，就是你比如说你保存了之后，保存了你所有的东西，然后你可以看，你可以就是把你的 settings 全部放到里面，就比如说你换服务器啊什么的，就把 setting 啊什么的，直接换回来，保存以后换回来，这样的话就不用重新去设置 webhook 啊，设置你的 task 啊之类的。然后 proxy 可以自己加啊，这个有选了很多网站给你，然后你可以一个个网站测。这些应该也没什么需要讲的吧？你可以选这个你可以选 one by one，就是我第一个用完就按顺序来，我第一个用完我第二个用，第二个用，第二个烂了第三个用这样子。然后你也可以 random，我个人一般是倾向 random 的话就是虽然说其实理论上来讲，除了是用的顺序其实都差不多，但是可能我个人还是更倾向 random 一点。然后你可以测，比如说 test all 以后，如果很多 data，它可以 remove data，就把直接所有 data 全部删掉了。后面其实还是蛮快的，就是 quick task 的话，你可以 monitoring task，然后这是其实是可以放在刚刚我加的那个 monitor 里面。然后 retry delay，就是一般就是比如说你 Discord 里面看到一个那个跑了，然后你是来不及设置了，然后你直接点那个 quick task，然后但是你要提前就在这设置好，就是你的 checkup processing、你的 monitoring processing，然后你的 size，然后你的 retry delay，这些全部都要设置好，然后你就把那些你的那个 profiles，你的 quick task 要怎样，要用哪些来跑 quick task，然后你要放在这里面，然后一个加进去啊什么的，这样子。然后 auto start 就是你如果但凡你在 Discord 或者在哪里看到了，就是要跑 quick task 的一个任务，你直接你这个一般我自己是开的，
就是以防就是我还要回那个啥操作什么什么的，或者我在外面之类的。然后它 auto start 的话就我不需要操作那么多东西。不过这个你都要提前设置好，无论什么网站，master setting 是你无论什么网站它都用这些设置。然后我个人一般会就是不同的网站会不同设置，比如说那个 full size 我可能就是那个 delay 要调高一些，然后那个啥easy supply 啊或者什么的我可能 delay 就低一些。不过也要取决于你的那个 process 的质量还有数量。然后logins 这些就是比如说我在 undefeated undefeated 在哪儿比如说我 undefeated 都要登录嘛，对吧？undefeated，然后我就可以输入我的那个账号，比如说然后写一个哎呦，NG123456789，哎呦。这些我都是随便乱填的，你们不用想着说这个是他可能习惯了，然后写了个啥啥啥，然后 save 了之后，它就可以就是如果你但凡需要登录的情况下，它个 login pools 它会直接抽取这里面就是你在这个网站保存的任何登录信息啊、账户信息之类，它直接帮你登录好，就不用你再去task 里面，或者是你在加 task 的时候可以直接加这个账号和密码。这个我也不用太多讲，因为你其实如果直接在 task 里面直接再继续自己打的话，其实也差不多，只不过这个会更方便一点，还蛮人性化的。然后这个就是 guide，最后讲这个 guide，它 guide 其实很多东西，无论是设置啊还是什么的，它自己都会有放在这里面，而且他们的 Kickstation 自己也有一个 YouTube 频道。然后它那个 YouTube 频道的话，它会讲不同的东西，只不过他们的字幕没有，就是你得慢慢听，然后他讲的其实还蛮全的，毕竟他是他自己的那个工作人员写的嘛。然后你看他这个很详细，有每个网站的介绍啊，每个东西的介绍 ，restock mode 啊，下载啊什么什么的。如果就是因为我这个视频盖没办法做到，就是像他们那么就是分每个点啊去讲啊什么的。然后我只能他这 video 还有那个就是放在他的那个 YouTube 上面。我没办法细到像他们这样分网站，然后又分一点点东西 ，power and save mode。这个，哎，我怎么记得我们没？他是不是更新以后把这个给删了？如果就是目前来讲还没有看到，就是我刚刚过了一遍，没有注意到它这个 power and save mode。如果有的话，一般来说，也是就是怎么说，比如说你设那个啥，你可以一半一半的来看。我们点进去吧，这个我可以直接就看了就讲。pressure 这个在 Shopify 里面才有的 Power Mode 和 Save Mode。Power Mode use websites API 啊 s m faster。Power Mode 就是快一点，然后但是如果那个网站就是就是阻挡那个 API 的话，阻挡那个机器人去用这个网站的 API 的话，这个 Power Mode 就不会那个啥unique profiles must for your mode task why because you are using insane information Power Mode
所以就是你的 Power Mode 的话，你只能就是比如说你跑的话，只能一个任务一个设置，一个 profile 来跑，一个档案来跑，而不是就是比如说我一个档案一张卡一个地址，然后我可能可以稍微记个一下，然后去跑，去就是一个任务一个档案，可能我设个五六个那个什么，然后 Save Mode 的话就是比较稍微慢一点点，但是的话它可能就是更就是稳定一些，因为可能就是如果那个网站把那个 API 给封起来了，把机器人要求 API 给封起来，那可能 Save Mode 就会发挥它的奇效。然后 Restock Mode 的话，大家这个就不用解释了吧？我觉得就是你用来跑那些网站补货什么什么的。然后它这个盖里面它自己也有加，然后我就不用如果有什么问题的话，可以直接在那个 Happify 里面直接 DN 直接私信我，或者私信读音笔或者其他的那个管理员们，就是如果有什么问题，也可以直接在问答区直接问。这些东西还是蛮容易理解的。如果我目前讲的来说，如果我有讲什么不明白的话，你们可以直接跟我说，会方便一些。好，TKS 的盖 The Kickstation 的盖目前就做到这儿。如果有什么问题的话，就可以私信我。谢谢大家。